哇，哇，哇，大户人家有孔雀，孔，我哪里孔？哇，哎，真的哎，看。哇，妹妹快来，我们家有孔雀。我们家，哎，这孔雀是咱的呀？啊，有俩孔雀。对啊，一公一母啊，两个一对儿。哎，给先给他俩起个名字吧。好，这个公的就叫大嫂吧。母的叫小嫂吧。太不美好了。这样啊，这个母的长得有点像咱们家彩灯，就叫它彩铃怎么样？彩铃可以。彩铃，那她男朋友就叫彩，男朋友只能叫短信了。彩铃，男朋友也叫彩，叫彩。彩云嘛，云南嘛，怎么讲？哦，好，彩云，好不好？彩云和彩铃，配彩灯儿，彩灯儿显得更 low。彩云这名挺好听的，彩云好听。